刚才停车的地方叫嘉南停车场，中间横越水泥路面，很强调我们走的都是这个集配路面、天然路面，所以你他个等来时阵，即马拢路行，无讲忝，很好走嘛。起来时阵你就知影啦，下面有国家没分会，哦，因为都围上坡，好，所以说平路，我呢，谁跟你说平路？刚才不是有说平路？还有围上坡，嘿，然后围上坡，这叫践行啊，践行路面，嘿，好，来过来之后，现在这个位置开始算，我们到了也5公里。你看到第一个化妆室，桃捷本寿，好，第一个化妆室之后，到樱花园这里，你要留意，这中间有一段碎石坡，碎石坡的意思就是容易落石，快速通过。当你看到第二个化妆室，第二个本寿。好，看到第二个化妆室之后，10点之前来到这里，建议你们逆时针，这是一个环状。好，逆时针大概你可以看到8、9颗、7、8颗，越看越大颗。好，10点之前来到这里，好，大概9点半左右你就到达这里，建议你们就逆时针，越看越大颗。我到家就9点50啊，要10点嘛，好，因为我们抓10点做一个转折点哈。我就到这9点50，那建议你们顺时针，看到大老爷之后就原路回来了，这样就不会浪费时间。去的时候都不要拍照，这中间有好几个林相，有没有？里面的桂竹林更漂亮，旁边走得累，旁边还有椅子可以坐，所以建议你们现在去的时候，有心想要走完拜访我们这一棵大老爷的，不要先拍照，回程再慢慢拍。对，直接走到底。好 ，OK 啊，那注意路段就是这一段了哈。好，来。